奥密克戎威胁下，欧洲多国实施严格限制。圣诞节日已临近，欧洲各国担忧奥密克戎引发新一波疫情。法国已宣布，拟将健康通行证转向疫苗通行证，并将完成新冠疫苗接种与加强针接种的间隔，将从5个月缩短为4个月。其他一些欧洲国家最近也实施了新的限制措施，希望减少新冠病毒传播，减轻医院服务压力。德国将法国、丹麦、挪威、安道尔、黎巴嫩列入疫情高风险名单，对来自这些国家的未完成新冠疫苗接种旅客或不属于新冠感染痊愈旅客实施隔离，并可在隔离第5天进行新冠检测。德国还将英国列入疫情高风险名单，从19日午夜开始，来自英国的入境者应接受为期2周的强制隔离，包括完成新冠疫苗接种者和新冠感染痊愈者。德国从12月初开始，几乎在全国范围内对未完成新冠疫苗接种人员施加了限制，禁止他们进入餐饮机构、剧院、电影院、表演厅、体育场馆等公共场所。德国还计划在新年期间收紧卫生限制，关闭所有夜店，减少人际接触。完成新冠疫苗接种者和新冠感染痊愈者，居家待客不得超过10人。这一上限不包括14岁以下儿童，未接种疫苗人员居家待客不得超过2人。丹麦日增新冠患者上万例，其中约1/4属于奥密克戎感染者。该国从19日开始暂停文化活动，关闭电影院、剧院、音乐厅，为期1个月。游乐园、动物园、游泳馆、博物馆等也暂时关闭，酒吧和餐馆继续营业，但必须限制顾客数量，并从晚22点停止售酒，再晚23点关门。当局要求公司推广远程办公。爱尔兰宣布在2022年1月底之前对餐饮机构实行晚20点的宵禁，晚间禁止举行室内活动，接待公众的机构设立良规限制。2周前，爱尔兰政府已经采取更加谨慎的措施，宣布关闭夜店1个月，在酒吧、餐馆、酒店等场所加强社交距离规定。爱尔兰现在要求来自欧洲的旅客，即使完成新冠疫苗接种，入境也要提交新冠检测阴性证明。英国首都伦敦市长20日晚间宣布，由于高传染性的奥密克戎感染者急剧增加，取消原定于新年前夜在特拉法加广场举行的新年庆祝活动。威尔士政府21日宣布，从26日起，所有体育赛事都将闭门举行，以应对奥密克戎构成的威胁。意大利、希腊、葡萄牙等国家要求来自欧盟的旅客，即使完成新冠疫苗接种，也必须提交48小时内的新冠检测阴性证明。意大利政府宣布，这一新的限制将持续到2022年1月31日，而未接种疫苗的旅客入境后，必须接受为期5天的隔离观察，直至新冠检测结果出炉。荷兰从19日重启封锁，所有非必需品店、餐饮机构、电影院、博物馆、剧院必须关闭到2022年1月14日，学校将至少关闭到2022年1月9日。除了12月25日的圣诞节，人们在家待客良规从4人减少到2人。瑞士对未接种新冠疫苗人员施加压力，只有新冠感染痊愈者及完成新冠疫苗接种者才可以进入餐饮机构、文化机构、体育和娱乐场所，以及参加室内活动。圣诞节家庭聚会时，如果是6岁及以上的客人中有人未完成新冠疫苗接种，或不属于新冠感染痊愈者，聚会将被限制在10人以内，包括未成年人。此外，从20日开始强制实施远程办公，这意味着超过3万名跨境工人将不得不继续在本国居家工作。英国大本钟修缮工程完工在即。英国地标建筑大本钟自2017年开始维修，本次维修为四面钟盘重新上釉，铸铁部分重新油漆，精细石雕部分则进行清洁与修缮作业。经过修复后，时钟的指针被粉刷成与表盘上原来配色相匹配的普鲁士蓝。在进入修缮工作多年之后，施工团队终于将原装指针重新安装在表盘上。报道称，大本钟整件工程耗资8000万英镑，预计2022年完工。完成整修后，大本钟将再度鸣响。